打完之后把压力卸下来，用低压的水再打进去，哦，就是这个，对，就是要把它的压力跟温度把它降下来，哦，所以搞了一堆的这个系统，哦，事故的时候来使用，哦，平常你没事情也不会去用那个灭火器啦，哦，那个喷洒了也不会爆开来，哦，另外当然就是一层两层三层四层五层的，哦，就是密密麻麻的给你 包起来，哦，就多重辐射屏蔽in case 的时候呢，就把你包住，让你不要出来啊，就是这个东西。啊，三里岛这个事情哈，也不是没法预防，因为也不是没发生过。啊，它这个是1979年、1977年就发生过啊，在Ohio 的这个，它就是类似的战态的起因，可是它处置得宜就没事。哦，这个开车嘛，对，这有人就没事，有人就有事啊，对，这个你只要。你也不能说上了路他就不那个，你处置不当就出了事情了，哦，那这个当然我们不能让他处置不当，哦，所以到后来当然有些预防的措施，哦，可是这个事情确实也发生过，可是处置得宜就稳定的这个就是机组能够安全的停机了，哦，这是三里岛的。所以从这个事故里面呢有一个教训，哦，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发展呢，就是多重失效风险评估的这一套方法啊，这一套措施啊。这个三里岛之所以会冒出来，这个核电厂的设计里面有一个准则啊，就是人都会犯错的，机械也都会故障的。我们没办法保证人不能犯错，我们也没办法保证机械不会故障。可是呢，在核电厂设计里面有一个准则。就是任何单一的这个人的这个误失，或者是机械的故障，是不会造成反应炉的任何安全上的问题，哦，因为人会犯错嘛，机械也会故障嘛，所以任何单一的人为误失，这个开关哦应该要关的，你把它弄开了，哦，这就是一个失误，哦，这种失误的情况下，它不会造成问题。这个马达本来要开的，哎呀。关掉了，这个也不会造成任何问题。这个是所有的核电厂的在设计建造的时候都要符合这样子的规定。那这个多重失效是什么意思呢？屋漏偏逢连夜雨啊，这个东西啪搞错了那边。